哇，这个墙好薄，你看，超薄墙，有个洞。我们这四星的，我们这边一定要挖足够。你们看，能挖的就挖，上面的我来。起死的位置都会有很多的可挖。然后小帮手就进来开一开跑掉。哎，可以这样子玩吗？哪个？就是进来把那个招一招，然后跳掉。是可以啦。按错。哇，那个有点过分哎，这个好高，可是啊，不无法。局说不定可以哦。哪里啊？因为它有一根，你有看我标的吗？那边下面有一根，说不定可以做。不能的话，你就只是很痛。啊啦！我们成功，你成功！哇，局好猛哦！哦，局那这边你也可以耶。喂，怎么换件爆炸？苦力怕。局，我想要亮亮。你想要亮亮？对啊。这样呢？可以。可以亮下面。哇！怎么了？怎么被抓走了？抓到了。对。哇，很远呢。被抓好远。我都救你了。他没问我要立什么发型，就把我带进去了。第一次被抓走哎，好好玩哦。哇，你哦，这里下面就有一颗大的了。我来，我来。好，难怪刚刚的健康提示叫我要抬头看。你们在看哪？另外一面。好热闹哦！很热闹，很热闹，我又被射了。嗯？小蜘蛛，小蜘蛛。在玩什么？可以打他吗？可以啊。打谁？他不会爆。你说那只母母？哎、欸，你后面等大家伙，等一下再打。一直升呢、欸。我先把小的给解决。哦，你说那个、哦？对啊。哇！叫他一下、啊。要蜘蛛钱。对啊。现在不打，等一下就得一起打。亮。哇，好亮，好爽。他不开心了，他不开心了。打哈欠，他打哈欠。乌马斯，哎、欸，那苦力怕来了。我、哦、这么快，在玩什么？一堆一堆一堆。来，有盾，我可以无敌五秒钟，没了。炸你们全家啦！哦，还不错哦，蓄能枪变好用了。来，你们远距离直接打那个吧，大那个剪。可以先把这个挖掉再打吗？有，我这边是来挖。直接打那个剑吧，让他自己走过来，我们不要下去了。好，打喽。好。哟哟。三人行，必有我死焉。哇！想要嘴炮，先看他嘴谁。我是没事的。哎呀，太好了！好像是我。对。哎、欸，放回，放回，放回。嗯？怎么有点？哦，没事，不能嘴，不能嘴，不能嘴。刺屁股啊！
你怎么移情别恋？吃屁股，吃屁股，哎、欸，砍到你身上了。你在玩什么？我不要冰他，我冰完他就马上。对啊，就亏。但是破盾之前我就可以冰。好。哎、欸，室友。不是友。哎、欸，来。有一些小小蜘蛛，小心哦、喔！好好好。还蛮多小蜘蛛的。哦，没冰到。小心哦、喔，我经过你了。快冰他，冰他，冰他，冰他！最后了，最后了。打完他，我打完他，我打完他！快打，快打！碎啦！哇！会打了，会打了，而且这种场地就没问题了，真的。有得要。Rock and roll， 还可以多吃一个钻，钻法好。有人又问啊，吃吃广告。看啊，哟，哎、欸，其实他这条路都通是不是？有，好好，有啊，这条路其实还可以，慢慢下楼梯。嗯，哎、欸，救我！救我！救我！打他线也有用，感觉我感觉你射的都是我。谁？刚刚协助我的，哎、欸，这里前面有超级大量的哦，先，哎、欸，很多，先上来哦，局先上来哦，上不去了。你钩爪嘞？钩爪，你钩的。有，好黑哦。真的，我不敢用 C4。就往后跑，往我后面跑，我要 C4， 我想 C4。啊，这太近了，不行。先停一下。你其实没咬我，他们会死哎、欸。Easy。啊。嘿。嘿。又来一只，没事，好好，帮你抓痒。哎、欸，上面有大刀，大刀。注意啦！哦，感谢，哦、有够疼。哇哦！还有一只，还有一只，他站起来嘞。对啊。欸、他那颗绿绿的可以打是不是？我都打绿绿的哎、欸。对，那是他弱点。不是不是，是他的那个子弹、哦，那个后面有那个。所以那个子弹可以打。哦，他射过来的子弹可以把他中途打爆。对。对。这么酷。橘，你有看到吗？橘后面头上抬头。来，你下来顶我头，我顶，没顶到。顶你的头！我想说缓冲啊，搞不好你会短一下，有没有可能？你感觉有戏哦？对啊，晚一点我们俩、我们要去对面上面呢。啊、哦，我这边可以挖。好。哟，到了。耶、yeah ！我。有挖掘工方便，这个地看起来就怪怪的哦。急！不嘿，不要完了。可以，不用怕，因为这里新的地方。你好深哦。没错。
等一下哦。你可以，你可以这边，这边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有，碎碎碎碎碎。你还好，是我自己来。有化石。哎、欸，其实你们也可以下来哦，好像安全了、欸。这里有两，下面有两只大的 boss。好，继续走吧。我们先回从餐吧去。其实我是这样用心良苦，好不好？我故意讲。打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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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就对了。我是故意被抓，有没有？嗯，你刚演的都像真的一样，吓死我了！让他咬我，让他咬我。咬你！你有反甲？我有反甲。咬我！咬我！我想去拿小团哎。走啊！哦、我们是还可以再招一个。哎、欸，有人被抓了吗？那只手，你干嘛？你这只手是干嘛？这假的，这假的。啊，这里有个手哎、欸，这假的，这假的。嗯，还有假的。你看，摸摸头，好扯哦。哎、欸，好多绿绿的。很多呢。对啊，很多荧光剂。对，小心哦。哇，玩小枪玩到没子弹了。哎、欸，那个橘被抓了，橘被抓了。啊？有吗？有吗？哦哦，是你。是拿化石啊。切！我看你 biu 上去，以为你被抓。我、哦、前面那个绿绿也太多了吧？超多，你刚没看到，刚更多。哎、欸，我们后面我们回家的路，我们回家的路也很多哟。橘后面要嗨起来喽！哇！他想抓你，我玩没事。哦，哎，橘，刺激我的血，升一滴，我是直接去死啊！你赶快进来平淡，赶快来平淡，蹭一下，好，你满了。我抓不几张。呵，那我会回血啊？怎么会回血？哎、欸，对，橘会回血。为什么啊？没有啊，你没有再回了。有，他刚是残血的，他刚血是零，他连一滴都没有。哎、欸，你橘干嘛？嗯，是我吗？是那个苦力霸、啊。是我的。又来一波喽。敲死你！你真的没子弹，一直 kick。我们要不要点亮开始打王啊？还有一些。那我先把那个，先打一只啊！我先把没有，我把线的弄一弄，不要浪费。哇，前面超多哎！它会丢到对面去。嘿。哇哦！乖乖，乖乖，可以了耶！哎呀，我觉得这里还算可以打、啊。嗯，先打后面那只吗？还是下面的？好啊，都可以，随便一只。好啊，打掉喽！追狙，追狙，追狙！哎、欸、哎、欸欸，你干、欸、嘛、啊？他我一下都没打他，他也要追我。等一下，我护盾被打爆。你护盾爆哦！我的天！你来这边，你进这个洞，进这个盾。哎呀呀呀！换人了，换人了，换人了，换人了。好像是我。屁股露出来，屁股露出来了。小心哦、喔！换人了，换人了，他转头了。哇！四斧头，四斧头。可以，四斧头。快！斧头，可以哇！斧头吗？GG。
GG， 你吃那个吧。哇，我们超强。吃哪个？咬我咬我。哪里有糖糖？好多好多。我们后面一堆，后面一堆。不是糖果，你吃那个补给箱。爸妈，不然没糖果啊。哇，要死了！不要再打我了。还是你去死，拉你起来。好，我去死。哎、欸，你啊，跌倒，你要跌倒，好啦好啦好啦，为什么？看多快啊！我可以瞬间复活、哦，我要留着，我要留着。但我的血还是一样少。你去吃吧。补给舱还有一个啊，还有一个补给舱，还有一个。你去吃好了，你去吃好了。那为什么我要去死？没有，你死掉之后的血量比你刚刚血量还要，懂吗？你死之后，你死之后血比你现在还要多一些些。这个这边有个小团，我就这个挖吧，上吧，局上吧。我们63就差一点点了。你挖完那个一定有20，就可以再来补一补。啊，我不会害人啊，我所做的决定都是为团队着想啊。黄，哎、欸，抬头，你看，头上那是毛毛虫。好了。对啊。黄金毛毛虫。黄金，哎、欸，那也要打他。哇，他掉钱，他掉钱。哇，掉好多，掉好多。钱乱喷，钱乱喷。哇，钱，哇，钱。哇，我护盾直接爆了。但我还在捡钱，哎、啊，我捡满了，我捡满了。晃晃晃。哎、欸，好多钱。好爽哦。哦，还好你有看到。哇！我怎么跳不上去啊？是有病啊！我有挖洞啊！对啊。哦。哎！上线了！那我叫那个补给商。砸下来！砸下来！砸下！我叫的，我知道。你什么都知道。橘可以先不用。哎，橘怎么血一半了？你是不是被砸到啊？我刚刚下去啊！我刚刚补完就差、哦、就一半啊！哦、你要等一下再补还是现在补啊？打 boss 喽！好吧，等下再补好了，因为子弹。等我一下。哦，我发了2发，吓死我！哇，没有捡到。你再一次啊！我想那个最后再捡吧。对耶，都没看到化石。我怕你摔啊，橘。橘在哪？橘在哪？等下。橘。不听老人言，吃亏在眼前。那不是你叫我再去吃的吗？我说你等一下再吃，我说打完 boss 再吃啊。哇，来了，开打 boss， 没事，你有护盾。好，橘帮我们再照亮一次吧，不然等下不见。先看他射谁，先赏你一个哇！护盾一半打掉，哦，先跑喽。这谁啊？不太妙，我啊。好。护盾他爆了，他爆了屁股爆了，我没办法打，我跑。你是说他换了换了换了？他冰的，哦，好像是我，好像是我。护盾棒，屁股棒，哎、欸、啊！我太靠近了，我换地方，我换地方。你，我在橘后面，我在橘后面，我等一下会死，我等一下会死，我死了。橘哦，橘后面。哎、欸，他换人，他换目标。哦，没有，就在你后面，就在你后面。哎、欸，小心哦，有些蜘蛛来哦。你快走，我来！你不要射，你不要射，你不要射，你不要射 ，no， 不准射！来吧，我们去帮助繁星。在哪里？害怕？他们是怎样？有苦力棒？不要！你离我好近！我在空中被咬死。加油，我们这边有苦力棒哦。好，我躺着，加油。你躺着了。我躺着了。
我勾过去救他。哎、欸，他是追你啊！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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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得及来得及，因为我这里有很多蜘蛛。好，哎、欸，狙狙狙狙狙，你快跑，狙狙快跑！哇！他爆了，他爆了！我再撑一下下。就是，哎、欸，为什么要追我啦？我吃一个补给，加油！狙他还追我吗？嗯。好。对啊，追你。哎、欸。蟑螂，蟑螂猪猪，蟑螂猪猪，我会他快死，他快死，他死了。抱歉，抱歉，结果，抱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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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唐，哦，我跟你走一起。好，快可以。他屁股爆了，他屁股爆了。哎、欸，他追你。我伤他两个斧头了。再给一个。嗯，这次可以冰他了吧？可以，死！啊，化石嘞，差两个，化石，化石，你在照亮吗？化石，照，到哪里？补给还有吗？没了，嗯，还是不管了，我们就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不要贪心。能够过关就很棒了。不要贪心。你还没有糖果。他去哪里？看他。他在那边呢、欸。这里会冲，会通。哟、嗯。走到最后不能大意，真的、這個、是事情难度，真的。糖果，我先吃一口。好，是。糖果，我吃一口，剩下一口。我橘可以吃两口。两口。有很多爆炸的苦力炮，好险，好险，好险。走哪里啊？走，往下。这里有线。哦，睡。走这里吗？我到了。我被抓了。没有。巧克力耶。有，我在。被抓走了，我也被抓了。我来。进去了，进了吗？还没。我开了。哎、欸，又被抓。一直抓。留下来吗？这里。OK，我兵。部队。走，所以哇！奖励自己，我要吃个脆皮丝。啊，死心！啊，刀枪不入。啊，死心，哼 ，easy。其实我觉得某方面四星真的比三星还要好。三星不知道怎么玩，因为他怪是一直来，一直来啊。对，那四星的话就是怪跟二星一样的数量，可是怪就是伤害超痛。嗯。打开我的脆皮酥。啊。才完成三分之一，哎，这下次是不是就没了？我们看看下一次是什么？水痕杯石，四星的水痕杯石 ，OK 吧？这个是十星的难度，所以说不定我们玩完，就应该就有八星了。八星就可以玩每周任务，我们就至少可以每周哦刷刷刷。对，反正慢慢练。对啊，25等才会有那个晋升任务，角色的、啊、角色25等，慢慢来。哎、欸，怎么了？他左就是我这个位置，他多了左下角的胜利姿势、欸。之前就有啊？啊，有吗？
那我要选有，我们要选一个一样的吗？也可以选随机啊，但每次都会不同。嗯，好啊。不要，我要拍手。我也是用拍手哎、欸。好啊，拍手拍手。好好好，下次就大家都拍手，就彩彩没拍手。哎、欸，我原本好像就是拍手，满意。我刚刚看每次都是一只手指右边呢、欸。哦，没关系，好。啊，休息啦！休息啦！感谢收看。感谢收看，我们休息了，我们下回再来继续哇哇哇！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晚安，拜拜，拜拜拜拜。为什么不能点啊？我们，我想一下哦，现在玩什么？我只剩魔物猎人哎、欸，嗯。我 take 一下 HTT 左边，要不要陪我每日还是你们打完了？还没有啦，欸，不过明天有人要开学了吗？啊，如果要开学，那些就给我乖乖的去睡觉咯，哈哈哈。嗯看，哎、欸，是说你要不要陪我？你我休息了 ，HT 应该呢？哇，你把嗨。用累啦，好吧，你猎人兵，快去休息。好啦，我们来玩魔物猎人吧。平时不会啦，我觉得就是。可能也是有人想去看其他人台啊，啊，所以没办法挂台，没关系啦。嗯，主要是要看啊，是玩麦块还是玩什么啊？麦块人当然都多啊，比较多人看，然后又跟阿米狗啊、巧克力玩，大家比较爱看麦块啊，很正常。像玩魔物啊，玩刚刚矮人就比较少人有兴趣了。我改个标题，不然就是陪我啦，就是今天会再玩一点点。今天的每日是啥？我解完了。是什么啊？有天水妖鸟还鸣波龙，水妖鸟要两次，两个飞龙种，两次活动。哦，今天是不是很快、啊？最后有送天之龙的票，还有金之龙的票。哦，今天有天之龙人哦、欸。很快啊，你只要鸣波龙就算了，打飞龙种和水妖鸟有活动可以打。嗯。有那个水妖鸟和那个谁啊？那个会。风飘龙，然后打两次活动，那三个就结束了。要打了，我当然要打，竟然没开过哎、欸！我今天只是来配装。
之后就关掉了。好啊，帮我自己打。可以啊。狩猎。配完装了，只是不知道干嘛。啊，你昨天的补装是跟我一样的吗？没有，我看一下别人的，然后再哦，再自己跟变装备。嗨，对，干嘛？你今天声音比昨天小欸。我？哦，好了。我？哦，好了。对。对。更换装备，来啊！打我每日啊！我还没打、啊，现在才是我第一次开魔物欸。休息一下，中午在休息的。我中午在干嘛？哦，我睡到两点，然后巧克力跟我讲说今天拍拍，我说好，拍完之后看一下这边没有人，然后就去打斗阵，拿那个仓鼠的 skin。错，我好久没开斗阵，我至少魔物兵员来的时候就没开。你说有活动是狩猎水妖跟风飘、喔？对啊，你就可以解决两个活动。哎、欸，四个活动都是啊。